各位乡亲高早，欢迎收看今仔日2月初3公司台记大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一开始，咱来关心疫情指挥中心，本地伫昨昏是要公布第2阶段，要放零室内嘛会使唔免挂喙罨，严格说雄雄大动啊。指挥官王必胜是表示，主要是3大原因，因为过年后本土病例有变较济，若各部会冇反映相关的细节，也未整合剖析。加上最近天气较寒，加护病房的医疗容量冇较严，所以会先慢请放零。若本土病例部分，昨昏咱国内的本土病例有26000多例，死亡是74例，这是77天来新高，有可能是过年期间的死亡延后通报。农历春节过了后，新冠本土疫情也伫高点。初二拜四新增加26793例本土病例，比顶礼拜四同期增加7000多例。中重症有383例，死亡有74例，创下77天后死亡的新冠纪录。星期四当然的死亡个案数也都会比较高一点。那另外还有一些可能是在过年期间发生死亡，那现在的一个补报。疫情指挥中心原本预定过年后宣布第2阶段室内免挂喙罨令，临时法庭渐慢实施。指挥官王必胜表示，主要有3大考虑，包括春节过了后本土疫情回升，各部会对于喙罨放令的细节也未讲好，也甲最近医疗容量有较严，甚至检台甲中风加护病房占床率悬，所以主要延后宣布喙罨的新政策。加护病房比较满的关系哈，那这个医疗表示说我们的医疗量能现在有点这个需要再加强注意哈，这是第一个。我想我们这个口罩的这个宣布可能就再晚一点。若是新冠肺炎什么时阵为法定传染病第5类降为第4类，伊就是甲流感同款，当前则需要通报。王必胜是讲，新冠肺炎已经渐渐流感化，日本甲美国拢要伫5月全面放零防疫的做法，较真正无需要隔离。台湾可能嘛同款，而且新冠一旦若是降做第4类，指挥中心原来会同步改编。答案是有可能哈，那因为一方面这个疾病它一直在这个朝向这个我们讲的这个流感化去在演化当中。那么我们也看到5月8号是日本它定下来这个要做这个大幅度改变的时间。那么美国是5月11号。另外有研究指出，美国药厂默沙东集团所研发的新冠口服药莫纳皮拉韦，可能伫一寡患者体内引起新冠病毒的新突变。指挥中心回应表示，这是美国针对几落10个使用这种药的患者所进行的小型研究。不过相关微点突变甲传播力、抗药性、致病力这重要的特点无关系，所以民众也免烦恼。记者综合报道。继续关心行政院长陈建仁，伫昨昏伊是主持伊上任了后头一场行政院会，伊强调政府会用上紧的速度，甲6000块分予民众。若6都的首长伫昨昏嘛有受邀请去参加，全拢有到位。台北市长蒋万安有提出800几套交通月票的议题。另外，台中市长罗秀燕是专工早世界棒球经典赛的邀请函，邀请陈建仁去台中看比赛。用最快的速度来发给全民6000元的现金。陈建仁初二主持伊上任了后头一届行政院会，伊强调讲会以上紧的速度来发6000块，而且招6都的市长出席行政院会。6都的首长甲副院长陈文灿做伙行出来，气氛是袂歹。受到疫情的影响，经过2年多，6都大家总算是招到位参加行政院会，嘛提出地方的建言。台北市长蒋万安提出800几套交通月票的议题，希望中央进前讲要补助，都要照拼照行。北北基桃交通月票这个议题，我们也非常期待中央能够兑现承诺，能够尽快整合中央管辖的交通运具，并且在财源上给予全力的支持。我提到中央统筹分配款这些很多年没有修订，这些提出来以后，几乎每一位市长都有回响。张善政嘛讲，桃园统筹分配款是6都上少的，希望中央爱重视财政收支划分化的公平合理性。现在台中市长罗秀燕是提台中世界棒球经典赛邀请函，邀请陈建仁来看比赛。我们也邀请陈院长、正副院长以及各位首长好朋友们，大家一起能够到台中来参与这个盛会。副院长文灿兄要从地方来那也了解到说地方的一些需求，中央文灿来担任窗口。新北市长侯友宜是学到陈文灿，对地方的事务是真熟手。陈建仁嘛只是陈文灿负责直接建立甲6都，也有地方政府的沟通平台，和下部会协调有更较好的反应机制。
会当随时解决电信的需求。记者综合报道。今年过年，真侪民众对国外转来咱台湾，也若真正因为疫情的关系，上久无转来啊，已经无户口。转来了后，爱先去开户户口，所以一个月就有超过4万人去开户，其中台北市上济要挖1万人。有户口即嘛才有才调摕到6000块。啊，若所谓发展部是表示，偏乡的部分会做名册来分，啊，若 ATM 的系统嘛会修改，互全国8成以上的 ATM 拢会当领到这6000块。186号，请到8号柜台办理，谢谢。户政事务所叫号声一个刷一个，即马疫情转好，国境解封，春节连假期间，袂少住伫外国的国人拢转来台湾恢复户籍。全国22县市1月拢总超过4万人户籍，双北都占将近一半。台北市9917人排全国的冠军，过来就是新北9630人，桃园市4012人，台中市1月全市达到4941件，台南市民政局指出，1月为国外迁入的有2478人，高雄市1月原来有4414个人。跟民众比较息息相关的，就像健保、就学、兵役、学籍，政府的政策其实如果是跟户籍相关的话，民众就会一般的话就会比较在意说，户籍是不是在国内，又甚或是户籍是不是在某一个县市。户籍甲健保资格关系真大，另外一个诱因也包括真受注意的全民普发现金6000块。目前财政部已经规划银行汇款入数、ATM 提领，也甲邮局柜台办理3种领的方式。不过欠缺金融服务机构甲提款设备的增加所在会较歹领。我们地方原偏乡的公所，他们可以来做这样的一个名册的造册，然后呢，协助我们的警察可以一同的到部落去做定点发放。行政院已经成立跨部会的推动小组，那目前正在紧锣密鼓的进行相关的规划。那希望能够尽力做到这个普发的作业能够简政便民，而且不遗漏任何人。社会发展部表示，目前当地讨论对弱势也是特殊族群新增加发放管道，规划唔免先登记，就会当直接入数。财政部也伫协调公股银行修改 ATM 系统加入发放，互将近8成 ATM 拢会当领6000块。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当再来关心天气，受东北季风的影响，今仔日的天气是和昨昏差不多的。咱当再来看温度，今仔日东部、新竹以桃园以北，还有马祖有局部低降雨；北部、东北部天气同款较凉冷，北部的温度是14度至22度，那东部有15度至24度，中部是13度至25度，伫南部是15度至28度，中南部日时暗时温差较大。那明仔载拜六是爱补上班的日子，爱细致雨水会变较高，雨嘛落较粗。另外，伫北部、东半部会有局部低降雨，中部嘛会落雨沙啊。那礼拜就是元宵啊，元宵即天虽讲雨水会减少，也毋过同款也是有水汽，所以北部的乡亲如果有要出门去看花灯，爱会记哩早雨满雨伞。寒天的雨水有较少，日月潭的水位即马继续在下降，高架水鸡的石雕即马已经有7只看现啊。另外，南投埔里的咖啡笋对1月份开始，即马嘛爱分区轮流引产。那南部的水情灯号嘛，因为高屏溪的集水区落雨量，剩进前同期的4成尔，所以高雄的水情即马嘛有降下到。来日月潭观光看到出名的9只水蛤仔小塔上，即马现7只。2021年百年做大湾阴影又搁互民众紧张，很担心可能又没水了。伫潭区负责水利发电的台电大关电厂表示，水蛤仔塔上是造景甲水情无绝对的关系，不过确实真久无落雨。伫春雨来进前，民众应该节约用水。同款伫南投埔里咖啡笋山区，因为美溪水流量敢正常达了一半，2月开始已经分区轮流供水。今年春节连假期间，水利署伫高雄基山溪水头甲仙坝展开人工造雨，伫大水期把握机会向天公伯啊加讨淡薄仔水。因为南部水情严重，仁义潭甲詹门水库目前跳水率拢较无4成，乌山头甲南化水库嘛落破7成。水情灯号除了嘉义县市是提醒的青灯，南化是减压供水的黄灯，高屏溪集水区累计降雨量敢若往年同期的4成。南水局建议中央调整高雄水情灯号到小可暗的青灯。如果还持续没下雨的话，大概
3月到4月那时候水情可能会比较严峻一点，那我们可以持续跟南水7号水公司努力将一些备用用水能够上场，我们就尽量提供用水。运用高屏溪的流量以及这里丰沛的浮流水资源，还有高屏溪冲积扇的这些地下水资源来进行调度。整体而言，高雄地区的水情目前十分稳定。水利署表示，高屏溪有丰富的河流水加地下水资源，目前水情也是真稳定。去年落雨虽然有较少，啊，毋过甲8年做断换比起来，也是有2至10啊，会随时变动调度水源。因为气候变迁，民众虽然袂使无注意，也是爱谨慎用水，啊，毋过嘛毋免伤过烦恼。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同齐关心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自由时报》。全线拢伫新北市新店的安溪轻便铁路，昨昏是摕到交通部的营运许可啊。2月70会当通车，啊若试运的期间免钱会当坐1月日，啊若票价上悬是袂超过30块。来关心联合报，前新竹市长林志坚、中华大学甲台大硕士论文拢互认定讲用抄的，伊是互撤销学位。林志坚不服向教育部提出诉愿，中华大学的诉愿已经互驳回。教育部的诉愿审议委员会是认为，中华大学是依照相关的规定，所以做法无问题。来关心中国时报，法务部去讨拉法叶南这个备案的空面上有重大进展。法务部是透过司法合作，向列支敦士登公国这个国家要求还钱。因昨昏已经甲1100多万美金，大约是新台票3亿2900多万，汇入去台北地检署口座。屏东垦丁有2间 7-Eleven 即马互检举讲违法经营，这是因为这2间拢设伫农地，算是农舍，也毋过农舍爱农用，所以已经违法，会刑罚6万块。滨永5线是屏东恒春通往垦丁后壁湖交通要道，常常有游客经过，附近会当食物件的，敢若即间7白沙湾门市，啊，毋过伊是以农舍违法经营。有没有什么可以吃的地方？哦，这样就吃这个。等游客可能就觉得方便，就不会考虑到那些背后的成本因素。甚至违法经营，游客认为对家己影响无大。立委陈椒华去年4月公布，全台湾违法使用农地是林地所起的超商门市有600间以上，4大超商拢有。垦丁国的公园范围内就2间，7白沙湾甲后壁湖门市。复查仍未改善，因此已依建筑法开出第1张处分书，处以6万元罚款。后续仍未改善，将依相关行政程序连续加以裁罚，并逐次加重其罚元至30万。垦管处去年底派人勘查了后处罚，屏东县政府也确认2间超商拢无符合农用资格，要求限期改善。不过公布超过8个月后，政府才处罚，而且3个月后若是无改善，才断水电。互立委认为主管机关有行政怠慢的嫌疑，长期没有查核是不是有合乎农用？那地方政府或公所呢？也疏于查报，才造成农舍未落实农用的乱象。这2家小七只是主管机关怠惰纵容结果的冰山一角。立委认为农委会应该查核各地农舍是不是落实农用，针对违规使用者赶紧处罚限期改善，搁做册立管追踪，才当改善并阻止台湾农舍无农用现象。记者综合报道。在国际新闻来关心，欧洲议会伫初二有撤销2个议员的免除权，是因为因涉嫌收乌西钱，互调查。啊，那比利时伫去年17月份，因嘛发动调查，已经抓到4个人，内底嘛包括前欧洲议会的副议长。为着要配合比利时调查人员，对一件欧洲议会议员涉嫌收世俗主办国家卡达的钱，想要影响欧洲议会对卡达相关事务的决议方向的调查。欧洲议会随利表决，以压倒性的多数取消这2位议员的豁免权。Wir kommen dann zum Bericht von Frau Kollegin Aubry betreffend den Antrag auf Aufhebung der Immunität von Herrn Kollegen Andrea Cozzolino. Wer ist für den Bericht? Wer ist dagegen? Enthaltungen angenommen. 意大利这个科索利诺加比利时这个塔拉贝拉2个拢被撤销维护检方起诉的豁免权。塔拉贝拉亲自参加会议，并且投赞成票。会后依法冤枉，讲伊是无辜的，只是配合调查。Écoutez, je répète que je suis content que ma levée d'immunité parlementaire ait eu lieu. On vient de la voter.
Deuxièmement, je rappelle que je suis innocent dans cette affaire et c'est à la justice que je livrerai par priorité les informations selon les questions qu'ils voudront bien me poser. Je vous remercie de comprendre, je vous remercie de faire votre travail. 科索利诺真正也讲家己是无辜的，不过比利时当局讲，警方伫咧去年12月对迄当阵担任欧洲议会副议长的凯利，还有其他涉案人的16个所在，超出差不多代票1900多万的现金，还有扣留电脑加手机等证物，规件案件才会爆出来。目前包括凯利在内有4个人被指控贪污、洗钱加犯罪组织。凯利坚持家己是无罪，不过伊的查某朋友担任欧洲议会助理的乔治部分认罪。意大利籍的前议长潘兹瑞是甲检方达成认罪协商。公司新闻张伟林、吴继昌编译。继续关心俄罗斯总统普廷初二的时，伫斯大林格勒战争80周年的这场纪念活动顶头，伊是用德国最近送乌克兰战车来做例，表示历史当在重演。俄罗斯总统普廷伫咧伏尔加格勒亲自主持纪念苏联伫咧斯大林格勒战役拍赢80周年纪念活动。甲俄罗斯对乌克兰特别军事行动，甲当年红军对纳粹德国摕来比，并且讲这群德国决定向乌克兰提供爆式坦克，表示历史正伫咧重演。Невероятно, но факт. Нам снова угрожают немецкими танками «Леопард». 普廷暗示讲，可能会用非常规武器。伏尔加格勒以前叫做斯大林格勒，80年前伫咧这样战役是二次世界大战时期上血腥的一场战争。迄当阵，红军以超过100万人伤亡的代价，打败27个纳粹德国。对数几多变的苏联来讲，是正大的转变。Над Россией победу на поле боя, видимо, не понимают, что современная война с Россией будет для них совсем другой. Мы свои танки к их границам не посылаем, но у нас есть чем ответить. И применением бронетехники дело не закончится. 克林姆林宫的发言人佩斯科夫无愿意对普京的言论做详细说明，因过正明确的讲，西方国家交武器的时阵，俄罗斯会有更加大的回应。即讲泽伦斯基一个基辅接待来访的欧盟执委会主席冯德莱恩，欧盟计划2月24俄罗斯入侵乌克兰满1年，对俄罗斯实施第10轮的经济制裁。Готується до спроби реваншу не тільки проти України, а проти вільної Європи, проти вільного світу. 俄罗斯入侵乌克兰，普京一直强调这是一场针对民族主义者甲纳粹的战争，讲这个人正伫咧领导基辅。俄罗斯的外长拉夫洛夫不甲有犹太血统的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讲这是纳粹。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那俄罗斯拍乌克兰这场战争已经战灭一冬，即马又传出有少年的运动员战死伫战场，所以乌克兰的民众是希望国际奥会会当取消俄罗斯伫奥运的参赛资格。不过即马更较使人烦恼的是，有风声俄罗斯阁要发动大规模的攻击。亲友真悲伤，人为伫亡者的身边献花，卖送少年人最后一程。乌克兰22岁10项全能选手，自愿参军了后，伫战场死亡。伊属于国家队原本无需要上战场，却为国家坚守前线，一粒明智之星就安尼消失。Жити довге і щасливе життя. Але, на жаль, у нього це забрали, як і забирають багатьох українців зараз. Уже майже рік війни. Ніхто не заслуговує в світі такого, як переживають зараз українці. 选手安多罗斯克参加乌克兰东部巴尔姆特地区的战役，是俄战争开始以来真侪牺牲的俄国少年运动员之一。各界也批评国际奥会讲无应该通用俄罗斯选手参赛。Я не рахую, що російським спортсменам місце в спорті, тим більше в олімпійському спорті, тому що головний тех Олімпіади і вагома олімпійська помилка. Олімпійський рух і держави-терористи точно не мають перетинатись. 早期挪威的前俄国佣兵，若出现讲出俄军的军中酷刑，也坦白讲，俄国社会早已经向全面管控。Все то же самое. Не дают собираться, сажают, там какие-то фиктивные обвинения, обвиняют людей там, в совершении каких-то преступлений, которых они не совершали. Просто народ научили бояться.
Научили бояться и, исходя из страха, посвятили их культу самосохранения. Конечно, народ никуда не пойдет.俄乌战争冲突唔知什么时阵才会结束。即马国家团出俄军会伫2月24，也就是战争开始拍满1年的日子，对乌克兰发动更较大的攻击。公司新闻柳岩编译。香港机场管理局有宣布，3月1日开始，因要向海外旅客免钱送50万张回程机票，而且伫热天的旅游大月，会阁送8万张的机票，予香港市民，是要拼疫情过后的香港经济。香港政府昨日宣布，开始名叫做“你好香港”的系列活动。行政长官李家超讲，将会自3月7日开始，向中国大陆加海外游客免费送50万张机票，时间是6个月。机票的分配参考疫情进前的旅客人数，一开始先伫咧东南亚地区、泰国、菲律宾、新加坡加马来西亚等所在送机票，接落来是中国大陆加其他的市场。We have prepared 500,000 free air tickets to welcome tourists from every part of the world to come to Hong Kong. 香港政府开12亿港币，向国泰航空、香港快运航空，抑个香港航空3间本土的航空公司，用半买半送的方式买机票。大部分的机票会由航空公司透过海外办事处送出去。航空公司会分阶段伫无共市场送免费的机票，希望旅客让加带2-3位亲友做伙来算。估计会当有超过150万的旅客入境。 500,000 tickets to have a multiplier effect because whoever gets a free ticket may not just come by himself or herself, will bring 2 or 3 friends or family members. 另外，香港政府也伫咧热天免费送8万张机票予香港市民。除了送机票，香港今年也办几项活动，吸引游客来香港耍。李家超也伫明仔载带代表团访问沙特阿拉伯甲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宣传甲介绍香港上新的情形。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国际上抑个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同齐来看世界。之前有外国媒体曝光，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打算春天会来咱台湾访问。中国知影了后是真反对。麦卡锡表示，伊目前无安排来台湾的行程，也毋过伊嘛强调，中国永远无资格管伊要去倒。来关心英国甲澳洲的外交部长、国防部长会谈了后，有发表联合声明，强调台海和平甲稳定的重要性，鼓励用和平的方式来解决两岸的议题。嘛支持咱台湾去参加国际组织，嘛讲会甲咱台湾深化关系。来关心英国的《金融时报》有报讲，美国国务卿布林肯2月7号要去北京访问，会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见面。布林肯是最近6冬来头一个甲中国领导人见面的美国国务卿。报道内底嘛讲，布林肯这抓代表美中两国要加强交流，希望双方的关系会当变稳定。那美国前印太司令戴维森昨昏是甲咱总统蔡英文见面。戴维森表示，看到中国直头打压咱台湾，伊希望这抓会当强化台美的合作。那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风声讲春天会来咱台湾访问，引起中国不满。麦卡锡表示，中国无资格决定伊要去倒。美国前印太司令戴维森7日以美国智库国家亚洲研究局学者的身份会晤总统蔡英文。进前戴维森捌真侪届对台海情势表达烦恼，这届来访就是甲台湾进行交流讨论，要加强台美合作。Our discussions over the past few days have underscored Taiwan's vibrant democracy and civil society, addressed the range of actions that the PRC takes towards Taiwan, and highlighted areas in which the U.S. and Taiwan can continue to foster and strengthen their relationship. 我们有决心，也有信心，更有能力保卫家园。那么，我们也非常愿意跟美国及所有理念相近的伙伴持续深化合作。戴维森即届来台湾访问拜会正军界人士，就印太安全区域进行讨论。最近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传出要来台湾访问，消息也引起中国的不满。中国外交部也呼吁美国爱遵守一中原则。麦卡锡对这件代志有哪做回应 ？Any reaction to China's warning against visiting Taiwan for you? I don't think China can tell me where I can go at any time at any place. 就是说他们的反应，的反应都非常的过度。那民主国家
这国会的交流是非常正常的，他们这种反应反而就是证明他们不是民主国家了。在美国华府出席国际宗教自由峰会活动的立法院长游锡堃认为，台湾甲美国国会交流真正常，中国唔免对这代志反应过头，但是是毋是会讲麦卡锡会面，游锡堃无正面回应，表示家己心情真赶。那驻美代表萧雨琴是向媒体协调拜访议长办公室。有跟 McCarthy 碰到面吗？没有，今天没有特别这个规划来讨论这件事情哈。虽然无讲麦卡锡见着面，不过萧美琴表示，拢有甲所有的支持台湾友好议员办公室维持密切的沟通，对于台湾即马面临的处境、关心的议题，也甲台美一寡双边合作的议题，拢会随时甲各办公室保持联络。记者综合报道。另外，美国的国防部长奥斯汀是去菲律宾访问。美国甲菲律宾嘛宣布，华府要扩大美军伫菲律宾的军事设备。虽然并无公开新的军事基地会伫倒位，也毋过有专家是认为讲，其中有几个有可能会放伫菲律宾北边的李松岛，这是上挖近咱台湾的陆地，万不利发生冲突，就会当来应用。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访问菲律宾，车里会见菲律宾总统小马可斯，双方谈论区域安全合作等议题。会后，美菲两国国防部发表联合声明，两国计划加速全面实施加强国防合作协议。菲律宾也正式允准美国正式4个军事基地使用权，总计提供美军会当伫菲律宾9座军事基地部署军事设备，轮调军力，有希望应对台海甲南海情势。By completing the ongoing projects as well as the agreement to designate new sites where EDCA agreed locations may be developed. I'm proud of the work that we've done together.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 Philippines are more than just allies. We're family. 美菲有数十年的安全同盟关系，包括2014年达成的 EDCA。虽然这摆北京还未透露新军事基地位置，也毋过军事专家分析，其中3个基地可能位伫菲律宾北部的鲁宋岛，这是上靠近台湾的陆地，上会当有效应用美中因为台海冲突的时对抗中国。美国副总统贺锦丽访问菲律宾，就前往吕宋岛这里，就商讨这基地的这个同意的使用权。那到现在确定。那很清楚，就是剑指中共的部分。那这对于协防台湾当然是大有注意了。国务卿布林肯也宣布，美国会重开驻所罗门大使馆，作为华府对抗中国、加强印太同盟重要的一环。那中国继续交代，国防部册日发布证实，中共派出23架次军机、4架次军舰伫台海西区域活动，其中下过海峡中线甲延伸线进入西南空域，搁较有17架次。记者综合报道。美国和南韩是伫黄海举办联合军演，北韩有透过官方媒体发表强硬声明，批评美国甲南韩已经搭红线，甚至阁呛声讲会做出大规模应用。南韩是呼吁南北韩爱合作、爱对话，唔通直头呛声甲放掉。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甲南韩国防部长李仲锡初二举行会谈了后，美韩联合军演伫初二举行。F-35、B-1B 战略轰炸机甲 F-22战机起飞，展现美军真大的军事力量。因那朝鲜半岛的情势嘛愈来愈紧张。We deployed fifth generation aircraft, F-22s, F-35s. We also deployed a carrier strike group to visit the peninsula. You can look for more of that kind of activity going forward. 奥斯汀针对未来会有更较侪美韩联合军事训练、加作战演习，还有美国伫朝鲜半岛部署更较侪武器的发言，引起北韩强烈的反弹。伫军演结束了后，北韩官方媒体通讯社初二发声明，而且态度是大正的，谴责美韩的做法，互局势是哪来哪严重。佮讲会以血还血，以全面对抗来反击全面对抗的原则之下，对美国的军事举动做出上界激烈的回应。嘛强调讲，只要美国持续对北韩采取敌对的政策，都袂有对话可能性。 저와 오스틴 장관은 한반도에서의 힘에 의한 평화를 구현하기 위해 연합연습 및 훈련의 규모와 수준을 더 확대하고 강화해 나가기로 하였습니다. 面对北韩的声明，南韩统一部回应朝鲜应该爱选择对话合作，毋是用威胁要来起事，呼吁两韩共创朝鲜半岛无核和平甲繁荣。从去年以来，北韩一直持续有导弹试射行动，
都亲像伫咧南亚地区一个无定时的炸弹共款，加上制衡中国区域影响力。拜登政府积极深化南韩在内的印度太平洋盟国关系。美韩这个月会计划另外一届模拟军演，强化北韩使用核子武器的反应能力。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译。那因为疫情的关系，两岸之间即马目前敢若剩北京、上海、成都甲厦门这4个航点。嘛，因为中国的疫情解封中国嘛向咱提出讲，希望会当恢复16个两岸直飞航点，嘛已经通知咱的民航局。昨昏海基会有举办台商过年的联谊活动，真侪台商是表示支持。那咱农委会主委邱泰三是表示，中国总共会当提供更较侪、更较透明的疫情资讯，安尼啥物代志拢会当参详。疫情转好，海基会经过3年举办大陆台商春节联谊活动，这嘛是从疫情以来头一届恢复办理，200多个台商去现场交流。上届关心的话题，就是中国国台办初一正式已经有发函，予咱国民航局讲有关恢复16个两岸直航航站的代志。有台商会长强调讲，恢复航站是所有的台商甲去遐读册学生上届关心的代志。恢复两岸之间或增加两岸之间的航点，实际上是台商的第一等重要有关的大事，有关台商第一等重要的大事。希望我们台湾这边也能够赶快的做大幅度的增加航点。我觉得真的是要到大陆上去看这个实际的状况，并没有大家所知道的那么的严峻。台商认为讲疫情转好是开放航站的好时机。两岸客运货运的航站，伫疫情进前上侪有71个，咱国有10个，中国有61个。即马敢若剩北京、上海、成都、厦门4个航站，互台商集中的地区，包括广东、深圳、广州、江苏、甲南京拢还未开放，两岸往回是真无方便，机票嘛比英国贵3倍。希望政府爱赶紧排除障碍，恢复两岸这个空运直航的航点，或者是小三通客运等等。那我想政府呢，确实始终都放在心上，那我们也持续的在做各项的评估跟准备。应该是要渐渐恢复的了哈，因为这样子在两岸才有办法有一个健康有序的这个两岸的发展的这个机会契机。台商认为讲，恢复航站对两岸交流有帮助，嘛会互台海的情势较袂遐紧张。总统蔡英文致辞的时阵强调讲，咱国一直拢真愿意沟通，嘛愿意甲北京当局展开对话。除了支持海基会协助加速台商全球的布局，嘛要做好台商等来台湾投资相关的政策。记者综合报道。其他消息，咱来关心，咱台湾的厝价悬，真侪人买袂起厝，敢若会当税厝来住。内政部甲财政部即马就在研究讲，打算要提出使用权主体，按算今年会经台北市还有新北市来推动，就是由政府来起这款使用权主体，而且互民众会当来带登记的。内政部长林佑昌是表示，以下部会继续去讨论。若专家有表示讲，使用权主体会当当作是带登记的社会主体，无法度转卖。总共起了有济有较济，安尼对亚济炒房嘛有效果。台湾高房价，互真侪人厝买袂起，只会当税厝。政府最近出手打炒房，要毋过效果有限。内政部甲财政部建议提出使用权主体，预计今年选定台北市、新北市推动，由政府兴建使用权概念的主体，锁定税起买袂起的族群，用价过市价计销登记大，有希望至少大20年。有结婚成家，应该也是30几岁嘛，然后到80岁，应该他们也是这样子，就不用烦恼租屋的问题。20年可以啊，那租金的话，可能如果是2个人或看1个人啊，一个人的话，其实1万块也都可以。使用权主体建设较大年限是民众主要考量点。内政部长林佑昌初地表示，跨部会继续讨论。比较政府已经推动的社体地上权体、社体用税使用有介绍优势，不过有居住期间的限制，上长会当大2年。地上权体只有建物所有权，无土地权证，使用年限50年，比市价俗，无好脱手。使用权体无出租也无卖，有居住上低年限、上长年限的弹性，袂当买卖甲继承，会当看作登记居住的社体。价格的水平上面，它应该可以跟房价有一个相当大程度的吸引力。可能在未来，这个不动产资产传承的这个需求性会降低一些，那有助于就是这个翻转，就是国人对于这个有土私有财的一个概念。那这个也有利于就是所谓使用权住宅的推行。陈妈妈基金会表示，使用权体
适合无厝准备需求的民众，望政府毋是旁出选前句吧，而是就是基础正义。不是像租屋3年、5年，或是社会住宅6年这样，因为这个不稳定会导致他可能未来包括孩子就学、个人就业上的一些不便。帮上专家认为，政府选伫房价悬的想法推动使用群体有指标预期，目前台北市厝20平大约2万4，使用群体用累租金逐个月加过2万5，对单身族群小家庭有吸引力。记者综合报道。前台北市长郭文哲近来用防疫做理由，甲台北市路边的粪扫桶拢已经收起来，也毋过即马有民众顶情，所以即马当地评估看讲敢要来恢复。也毋过若是伫路边放粪扫桶，民众敢要甲厝内粪扫摕出来等。环保局是表示，因会加强处理。而且先放塑胶笋，再落来将街路的粪扫桶的外观漆一个。才开始清理粪扫，北市清洁队逐工拢咧无用维持使用整齐。将台北市长郭文哲近来摕出真侪行政专用粪扫桶，也毋过都因为有民众顶情，北市府建议评估检讨恢复政策，也引起讨论，民众意见不同。我觉得也不用说增加啦，就是照目前的情形就可以了。垃圾桶的增加，你觉得是好的？是好的啊，这样随便乱丢垃圾的情况应该可以减少。虽然市长蒋万安指出，民调有7成民众支持政策，也毋过反对者也未少，都烦恼民众将家用的粪扫等伫公共粪扫桶，无讲对什么乱弹增加，颠倒造成环境垃圾。环保局表示，目前北市大约有2000座粪扫桶，数量会随时检讨，未突然大量增减，主要针对公车站牌、捷运出入口、商圈夜市、景点4块位设置。我们清洁队还要扫地啊、收音垃圾啊、挖水沟啊，还有跟你的辖区的面积大小有关，那是整体的考量。环保局表示，若发现有人违规乱弹，会站点稽查，也是驾驶移动式的灭机协助疏前处理。违规会当以废弃物清理法罚清理到6000。另外，就要正式登场的台北电会，根据有专案建设移动式粪扫桶，会加强联络巡查落实粪扫不落地。记者综合报道。体大消息来关心空手道的国手文姿文，伫东京奥运摕到铜牌。今年的杭州亚运，伊原本的目标是3连霸，也毋过伊昨昏雄雄对外宣布，伊要退出国家队。伫今年9月份的杭州亚运，伊嘛无要去比啊。伊讲，因为伊发现伊家己赢，毋过却无法度感受到激动，甚至佫会好，所以伊决定要结束国家队的身份。为台湾伫东奥大会空手道头一面奖牌，文姿文训练真积极。去年11月初出席公开活动的时表示，杭州亚运会是伊生涯上尾一战挑3连霸半程。之前是拿过2届的金牌，然后这一次是想要去挑战，就是完成3连霸。不过文姿文无照设定目标前进，体育署规定，2月初1是杭亚最后阶段培训名单会出来日期，所有名单来选手需要进驻国家训练中心。文姿文无出现，陪伴一路成长的教练，空手道协会会长苏尚志讲，2-3礼拜前爱豆已经向伊提起，主要原因是生涯规划。他是自己提出来是自己要退出，不想再继续打下去了。他的生活规划里面，他是读书是最重要。初日下昼，文姿文伫个人社群宣布离开国家队，强调决定放伫心内真久啊，一直到赢感受袂到激动也哭出来，才认真思考应该重新面对家己，家己无法度搁坚持，原因毋是毋爱啊，是无法度搁为爱去做搁较济。国家就直接少一面牌，蛮可惜的，对啊，因为学姐就是在我们在学弟的时候，她都是获胜，几乎每次看她比赛都是第1名，从来没有输过。文姿文无个代表国家队出赛，也毋过选手生涯无结束。今年的全运会甲全大会有缘有可能上场，只不过对协会甲体育署来讲，文姿文原底是杭亚大牌重点选手，这离开牵动后续的选拔甲布局。记者综合报道。运用科技化的运动设备，毋但会当记录使用者的运动状况，而且嘛会当随时来调整姿势。中正大学即马就伫家己的运动场有启用科技运动馆，开放予民众来使用。嘛要透过收集者的运动数据、运动资料，未来要成做推广运动政策的参考。会当模拟各种地形的练走机，
还有运动顺刷测试身躯筋肉力量的各种设备。嘉义中正大学配合教育部体育署的计划，伫嘉义国立体育场启用科技运动馆，民众透过网络预约，就会当来使用内底的科技运动设备。透过科技性运动器材的协助呢，不仅可以掌握到运动的乐趣，那我们透过智慧健身器材的建制呢，也透过这样的过程能够收集到我们民众的运动的数据帮助民众能够了解自己运动的一个资讯。除了有科技健身设备，伫这间运动馆内底，还有利用灯光做反应训练的器材，体感拍高尔夫、射飞镖的设备。来体验的民众表示，这些设备唔那专业，运动起来嘛较无负担。一般健身房因为那个还有经济的压力啊，还有可能对那些教练也怎么相处也是一种焦虑啦。所以我想说，这里用这种智慧型的会比较好，可以提供给一般民众来作为运动健身的一个很好的一个场馆。中正大学表示，目前科技运动馆是利用网络预约使用，嘛收集家己国民一寡运动数据，延伸这个科技运动的计划。未来会交接予家己县政府来管理，予国民随时会当来使用培养运动的好习惯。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地方风上头来看，一个礼拜日就是元宵啊！那北天顶南风炮，伫今年元宵，新北市平溪嘛推出6公尺悬的双主灯，一个是土仔，一个是红菜头，大好配一对，真高水。15上元暝，2023年的平溪天顶节，要甲这对高度6公尺的土仔甲红菜头飞上天顶。真足甲看，土仔手里是摕爱在元宵 together 的春联，代表迎向吉祥甲希望。制作的老师讲，宜新的土仔真需要功夫。90公分的三角形的纸张，应该超过300张，300张的纸张把它组成一个圆度，2个圆等于是2个圆度。那还有那个耳朵这样子，做起来是真的非常难做。我们有跟纸厂做过研究，跟那个造纸厂做过研究，就是说那个有加了一些湿强剂，还有加了一些长铅，没有这两样东西，那个天灯就是你光做起来，你也会不碰到下雨。新北市观光旅游局表示，2月初5暗时将要伫10分广场放天灯。疫情解封以后，预计来看灯的人会比去年加1倍，而且为着让活动更较趣味，放天灯的过程有经过特别设计。大家会上演一出剧嘛，就是兔子追着红萝卜跑。那红萝卜呢是象征喜气，南宫台义公昂菜头所以希望给大家一个好彩头。这个2-3年受到疫情那逐渐在今年我们希望回流增长像去年我们是大概300万那可以因为这个疫情慢慢舒缓。那可以这个人潮再恢复增倍了等于说我们希望恢复到疫情前700万的人潮。元宵期后，活动现场嘛会提供100外个土仔整影的天灯，予民众来放。当日早起10点开放登记领券。记者麦尚英、曾正由台北报道。那新竹市的文雅里已经连续3档，拢是由里长来发起，予当地民众为高仔灯来装塔社区，来增加过节气氛。不过今年的规模有较小，高仔灯敢若剩80几尔，不过规个社区同款是闹热滚滚。不管大人也是囡仔，拢摕画笔在高仔灯顶悬画出5花10色的图样，大家感觉真新鲜。唔有家长带囡仔来参加，各学校老师带学生来体验亲手画高仔灯的趣味，是一个很棒的体验，让小孩子可以自己绘画，自己发挥他们自己的那个创意，就带着他们来体验一下，大家也都很开心，然后让他们知道元宵节的由来。大家凝聚在一起的那个欢乐，有那种欢乐气氛很好玩。新竹市文雅里日本时代合作新府灯，当地里长自3档前发起里民灯花活动，想袂到受到真侪人欢迎，对社区来讲。增加厝边头尾大家的感情。社区不管是老中青3代，可以有一个共同的记忆，然后大家可以一起携手来共创这个彩绘灯笼。暗时规排的高仔灯吊在社区内，看起来水当当。虽然讲今年因为经费的关系，规模缩减剩80支，不过同款吸引袂少游客，特别来感受过节气氛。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那元宵赏花灯食圆仔伫台北市立联合病院，因是特别小解讲要安怎做出互老大人较好吞的圆仔，安尼食起来才会较安全。
元宵节要到啊，大家拢会受到裘短短元宵，毋过捌中风还是斗假喙齿的人，食起来加较困难。台北联合病院有传真特别的圆仔，这两边看起来拢同款，毋过其中有一边加较好食。也就是会教导民众在应用塑形粉，经过搅打，然后改变它的质地，它原本你买回来的，再经过第二次的处理，就会变成是好吞的。联合病院表示，捌拄过民众食元宵所调制气管的情形，实在真危险。这种改良版的圆仔，就是甲正常的圆仔煮好色，佮加入塑形粉，重新腌过，就较袂遐黏。另外汤的部分，若惊收假，较会扎着，嘛通加入牛奶等等，互伊较好淡薄。它的汤呢，我们也把它加了粘稠剂，因此我们的好吞汤圆它是比较安全的。联合病院嘛讲，进前伊嘛有塞照顾老人加甲吞的花枝手册，因为考虑到国籍看好的需要，最近嘛新出英文版，收落去嘛搁出印尼文等等的版本。记者陈立开台北采访报道。文化新眼界来看艺术品的修复，伫咱台湾是一项真冷门的工课。不过即摆有一寡专业团队投入这个领域，亲像艺术修复家蔡顺金，伊伫2012年有成立工作室，定睛伫咱全台湾庙宇上济的台南，来执行百庙门计划，修复济国宝级的大师所绘的门神，或者艺术品会当流传落去。明仔暗青春咱的帮节目带乡亲同齐来看。这是笔啊，这是笔痕。你看到它一个一个的笔。艺术修复师蔡顺金，带这少年队员，当地修复台南马公庙这64门的门神，这是伊当地推动的百庙门计划。内底有不少是咱台湾彩绘大师的作品，所以一笔一刀拢爱足斟酌的。已经修门修10档啊，所以讲百庙门计划其实是爱好这个。民间甲这个传播的所有人的力量，能做一个整合。而且平台就是讲，大家都会当来参与。离开这个30公分到50公分距离远，大家就看不太到它的差距。你靠近。蔡顺金25岁去意大利学艺术修复，10年了后，等下到台湾，想要甲家己学到的修复观念传予少年一辈，所以每一礼拜为台南去政治大学民族系教学，希望替台湾的教育带来转变。教学就是继续甲这个训练做。较广的传播，那是会当个多传播的，算一个人、2个人，我感觉嘛是好的。经过8个月修复，马公庙庙门总算要送回来啊！在详细研究之下，彰显资本的光彩。团队内底的少年成员，拢真骄傲有参与到这个重要的修复任务。上尾流目屎，我嘛是足大压力伫的啦。看到即摆成果回来吼，敢一句的感动啊！因为我觉得其他国家没有的东西，这是台湾才有。对，虽然说可能东西不多，但是最精华部分都在这里。艺术修复是一个真专业的工课，嘛是互珍贵的文物复原的重要技能。修复师用双手把细块的粉叶敷好平，互艺术品会当重见光明。虽然台湾艺术修复的历史并无介长，专业的人才嘛无够普及。不过，即马少年一代人才投入，台湾未来嘛当成做珍藏艺术保存先进的国家。记者罗敏珠、连新维台南报道。伫美国，荷国的乌人警察拍死的29岁乌人尼克尔斯，伫七一的时，伊是举办告别式。美国的副总统贺锦丽嘛专工去哀悼，嘛讲政府会进行警政的改革。顶个月初7好亲像因为粗鲁驾驶，互警方拿查甫拖出车外拍，3天后煞伫病院过身。29岁非裔查甫人尼克尔斯，上礼初一伫田纳西州麦菲斯的密西西比大道基督教堂举行。3点钟的仪式有500人出席致哀，包括美国副总统贺锦丽、民权运动领袖，也甲警察暴力受害者乔治·弗洛伊德、加布伦纳·泰勒的家属。贺锦丽伫丧礼大声提出警政改革的呼吁，要求国会采取行动阻止警方暴力。And as Vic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we demand that Congress pass the George Floyd Justice and Policing Act. Joe Biden will sign it.
涉案的5个关键拢是非裔。顶礼拜公布的警察随身监控录影画面显示，尼克尔斯互因强压伫涂骹，一直甲站喷胡椒水，引起舆论强烈的反应。这5个人事后拢互开除，佮互人以日金谋杀、拍人、绑票、不当执法这个罪名起诉，无一个人无认罪。不过，其中2个人的律师表示要提出异议。Because there should be no other child that should suffer the way my son and all the other parents here have lost their children. We need to get that bill passed. Amen. Because if we don't, that blood, the next child that dies,That blood is going to be on their hands. Yeah. 北京发言人尚皮耶迄天指出，总统拜登初二要会晤乌人国会议员连线成员，讨论警政改革相关立法，也甲优先事项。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继续来看一个较轻松、较深色的，这是看鬼仔片。真恐怖！若恐怖的物件，真侪人是搁惊搁嫌看。科学家就表示，这是一款人类逃避现实的行为。事实上，民众对恐怖的元素介意的程度，通常嘛反映出这个社会的困境。所以，伫每一个时代，会互人感觉惊吓恐怖的物件，拢无相共。规身躯拢废的尸体蜡像倒伫咧涂骹，表情正恐怖的连体人，目睭紧紧一直看头前。伫咧展览室内面，拢是正可怕的物件，用恐怖的手法表现人类对政治甲社会反抗。一般人拢认为万圣节才是鬼怪元素流行的时阵，因我其实即摆人规年通天，拢爱找恐怖的物件吓惊家己，原因是为了要躲避现实。What people love about horror is it's a genre that reflects the realities of our time in a fantastical setting. 人类虽然会讨厌恐怖，不过恐怖是比普通物件更加吸引人的注意。科学家把这种情形叫做良性自我虐待，因为安尼先当互人暂时享受脱离现实生活的短暂快乐时刻。1970年到1980年代，英国的民众特别介意怪物类的恐怖元素。迄当阵的大环境，英国正拄好经历严重的政治甲社会分裂。到了90年代，也到2000年年初。迄当阵正流行鬼魂的相关主题，世界发展也正拄好是2008年的足球棒大风暴。I guess the big difference you see at that point in the artists that we're looking at is that the interest in sort of party politics really dwindles. People are really not that interested in kicking against the establishment of the day, but what they're really interested in is the global situation and the environmental situation. 最近这几年是流行巫师甲巫术的相关恐怖元素，甲现代社会有多一寡关联，一个等以后这个回头来讨论。公司新闻牛燕编译。天气报你知，同齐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14度，上悬20度。中部的温度上低13度，上悬是24度。南部的温度上低14度，上悬是27度。东部的温度上低15度，上悬24度。外岛9度至17度。感谢乡亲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明仔载早起9点，咱再会。